真书作者竹心，撰著真道学者，乃融合易经、金刚经、道德经之精髓为一体，汇聚儒释道之大成。为中华民族5000年文化之结晶，如实揭开生命真相、宇宙奥秘。好，本单元呢，请大家看讲义。至于此微观物体而言，当我们心事不注意时，它所呈现的是一种波；反之，当我们心事去关注时，它瞬间会坍缩成粒子之质点。以微观的角度来讲，心事呢不注意的时候，它呈现一种波；我们心事去关注的时候，它瞬间会坍缩成粒子的质点。这一点呢，是非常难得啊，伟大的研究印证啊，万法唯心，心物相通。粒子呢，它是呈现物质的现象；波呢，是呈现啊看不到的现象。波就像湿气中的水汽，那粒子呢，就是变成水滴了。当你心不注意的时候，是呈现无相的状态；当你注意的时候，它就呈现有形的状态。无相的状态就是湿气，有形的状态就变水滴。一切的关键在您的心，都是由我们的心来做主啊，它是宇宙万法的主宰者。好，再请看下文。是知宇宙万有皆具波与质点的双重性，此物质能量波是受心事念力能量波之主导。波与质点的双重性，水汽跟水滴它是双重性。我们知道水汽跟水同样都是水，科学分析啊，都是 H2O， 两个氢结合一个氧。所以这个波与质点的双重性啊，物质能量波呢，是说心事念力能量波的主导，它是一体二元的。那真正的主导者就是我们心事的念力。空气中的水汽看不到，就像我们的心事念力能量波经过因缘变化以后啊，就变成有形的物质。所以这一切的物质都是从我们每一个人的心啊，所谓的念力呢，能量波主导而来的。那我们的起心动念呢，有它的共同处，叫做共业。像我们住在台湾这个宝岛上，2300万的人，我们所有人的起心动念集合起来就叫做共业，就会注定这个地方啊，风调雨顺啊，国泰民安啊，或者是风不调雨不顺啊，很多的灾难啊，这个叫共业分。那共业分里面有别业分，我们每一个人的命运啊，我们的福报、我们的寿命，每一个人不相同。最小的团体就是家庭，然后到社会、到国家，乃至呢这个世界，乃至整个宇宙，都有它的共业分跟别业分，啊、哦。
这个就是这里所讲的心是念力能量波，它是一股无形的力量在主导着一切。再请看下文。同时在心是念力不断生灭的因缘和合之下，变现万法之一切物质，粒子总和之无常假象，此即为万法唯心造。我们在心是念力呢不断生灭的因缘和合之下，心物相通，也就是你的起心动念那一股能量波的力量不断的在主导一切物质，就是我们每一个人的心啊在主导一切物质现象的形成，变现万法之一切物质，也就是粒子的总和，它是一种无常的假象。我们的念头一直在变化，变化很快，要生住异昧，然后一切物理现象，就一切物质，包括山河大地啊，它怎么样有成住坏空，这一切一切都是无常的假象。我们透由三理四相来了解现象呢，是无常的一种假象。我们知道这是知末的现象，知末来自源头，像一棵树啊，枝叶花果是知末啊，它是来自于根本，根本就是这一棵树的源头根部，所以源头啊是来自于我们每一个人的起心动念啊，那才是真正的源头啊。万法唯心造，所有众生的起心动念啊，这种力量所形成的正报受身啊，以及呢依报的生活环境啊，我们可以分为十大类，一般就称为十法界。无为念头外的法界有四个啊，这个是圣贤之类的圣贤法界。那念头世界的有为生灭法界可以分成六大类，出世无为的四大类啊，加上世间有为念头变现的六大类，加起来刚好十大类，我们称为十法界。十法界就是万法，万法归成十大类，全部都是由我们的心变现的，叫万法唯心造。我们还是用前面的心物相通，很容易了解。你要变现一个清净庄严的世界，要变现一个金刚不坏身，变现但受之乐无有众苦大解脱大自在的世界，回归到自心真体本有的清净啊，自然它就呈现出来了。这个呢就是我们真道学啊所论述的实相真理。我们希望能够禀告于天下人，让每一个人有缘啊都能够了解这个实相真理，而能够通达心物相通，而能够掌握万法唯心造，把握十法界最上层最殊胜的法界，就是我们自心真体本然清净的法界，称为佛的法界。佛性人人具足，它变现出来就是清净庄严半受之乐无有众苦金刚不坏身大解脱大自在庄严的世界。我们人人本有，所以我们了解万法唯心造，更能够掌握我们的心来创造呢万般庄严的清净世界啊，
这个就是掌握实相真理，实现呢实相真理，得到殊胜的果报。好，请看讲义。念力作用，知名的计算机之父 A 汉冯纽曼博士发明精密的数学定理，为量子学奠基，受科学家们亦称为世上最聪明的人。他提出人体可能既有一种非物质的自我，心之灵识，能控制肉体的大脑，和遥控物质之惊人理论。所谓念力的作用，知名的计算机之父 A 汉冯纽曼博士呢，他所发明的精密数学定理，为量子力学呢奠定了非常难得的一个基础，而且受到科学家们呢共同的赞叹呢，称他为世上呢最聪明的人。最可贵的呢，就是他提出啊，我们人体呢，可能既有一种非物质的自我，称为心之灵识啊，一般称为灵识。它呈现的是能量波，它能控制呢我们整个肉体，尤其是大脑，遥控物质之惊人理论。所以我们在真道学的说明当中啊，我们用了很多的图解。那往往呢，我们提到灵识的时候，我们都会用我们人的大脑散发的一种能量波啊，作为一种代表，道理就在这里。就以医学的角度来看，一个人啊，有很多的系统。我们知道呢，细胞是一个人的最基本单位。那细胞呢，过程组织啊，组织呢，才构成一个器官。那有很多的器官才构成一个系统，那有很多的系统构成一个人体。比如说我们人体有神经系统，有消化系统，心脏血管系统，有免疫系统，有生殖系统等等等。那刚刚我们提到的这个大脑呢，是属于神经系统。神经系统有分为中枢神经跟末梢神经。那这个神经呢，是一种神经纤维啊，它的传导呢，就像我们家里的电线啊，我们一个人的神经系统，我们的头脑就像核能发电厂，连接的脊髓，从颈椎一直到尾椎啊，里面呢都是神经纤维，它犹如高压电线，从核能发电厂延伸出来是高压电线。每一个脊髓啊，关节与关节中间呢有一个缝啊，它就会分支神经出来，像颈椎的地方就分支到我们这两只手，有时候颈椎压迫到我们的整只手会麻痹，那腰椎呢就分布到我们两条腿，很多人腿啊会酸麻，结果是腰椎啊这个骨头老化压迫到神经，这个就是我们一般常人最常发现的。中枢神经会分布周边神经出来，那神经呢就像树根一样，由粗而细，由细再细，到最后呢
最致末的神经分布到你身体每一个部位啊，所以我们每一个部位都非常敏感啊，像我们手啊碰到热我们马上有感觉啊，冷热呢你马上会有感觉，而且马上会做动作，那这中间呢是神经在传导。但是你要了解整个头脑是谁在控制，整个头脑啊还有我们的中枢神经乃至末梢神经，就像我们刚刚比喻的核能发电厂的高压电线，以及分布到各县市乃至家家户户，你家里还是有很多电路啊，都有电线啊，啊光有电线有用吗？没有用啊，台电如果没有送电过来的话，啊光有那些电线有用吗？好啊，所以我们光有这些神经纤维没有用啊，要有一个在控制的，控制的呢就像台电的电啊，电啊看不到摸不到，但是呢它要借由有形的这些电线传输到你家里所有电器都可以使用，开关一开你电灯都会亮，啊电你看到了吗？没有看到啊。所以这里啊我们从这个角度来看，这一位了不起的科学家约翰啊冯纽曼博士呢，从科学的角度来看，他发现一种非物质就是视我，也就是所谓的灵视啊，它能够控制肉体的大脑，所以这个灵视呢就像电。那我们的大脑中枢神经到周边神经就像高压电塔一直分支啊到我们家里的每一个开关里面的电线，遥控的物质呢借由神经系统来反应来控制我们每一个人，你看我们的动作非常灵巧，我们的反应非常的灵敏，那一个无形的力量呢就是这里所讲的遥控物质，就是视我，就是我们一直跟大家提到就是那个灵体，那个灵体就是我们自心真体，我们在前面讲了非常多，它是无名无相六根感受不到的虚臾微妙。虚臾微妙啊是老子在道德经里面讲的，就是它的作用很大非常的微妙，但是你用六根感受不到。所以我们前面一直强调啊，不是你看不到就没有所谓的灵视灵体，一个人活在当下没有你心的灵视灵体在操控，这个肉体是没有作用。所以呢真正的主人啊，所谓的造物主，我们天天在用它，我们却是不认识它。所以你不认识它不了解它，你就没有办法去驾驭它去操控它。所以我们这一会一直强调实相真理，就是要把这个真相告诉天下人，当你了解了以后你就可以掌握你的心，创造你的光明啊、哦！我们生活在当下的受身啊，我们称为正报啊，以及生活环境的依报。那我们在这几个单元里面啊，用科学来印证，更让我们能够对实相真理啊融会贯通，而能够应用在生活当下，产生呢最大的效力出来。好，我们再请看下吧。物理学家尤金·威格纳博士大力支持冯纽曼博士量子学说的哲学部分，指出人类具有一个非物质的意识力心识，能够影响物质的变化。这是另外一位物理学家叫做尤金·威格纳，
这也是很著名的一位物理学家。他经过呢深入了解啊，科学印证呢，他大力的支持冯纽曼博士啊的量子学说，有关于刚刚所提的哲学的这一部分，也就是他认为啊，人类呢具有一个非物质的意识力，就是我们讲的念力啊，是一种能量波，其实就是我们的灵体，也就是我们常常在讨论的自心真体。所以呢，我们的意识力啊，也就是我们起心动念的力量，能够影响物质的变化。这句话呢，我们在前面几个单元啊，以心物相通呢，充分的讨论，让大家了解我们生活在当下，一切环境的好坏啊，都是来自于我们自己的心，我们就不会怨天尤人了，我们更会积极的把握当下呢，而创造未来。源头啊找到了，那你一切呢就可以心想事成了，这个就是重点之所在。好，我们再请看下文。著名物理学家斐烈兹伦敦说，冯纽曼的经微量子学说显示出物质上的实物只不过是人类意念所造成的而已，真正的实体是思想意念。这一位著名的物理学家叫斐烈兹伦敦，再次的印证啊冯纽曼的经微量子学说啊，而且呢他提出来的就是物质上的实物啊，也就是我们六根感受得到的，你看得到摸得到的等等，这些一切你认为实际的物质，它只不过是我们人类意念所造成的而已。这个就是前面我们提到的心物相通，我们的心念啊，这个力量是能量波，是看不到的，但是你能够看得到的物质是由它呢主宰而形成的。就像无形的水汽升空以后遇到温度的变化，又凝结成有形的水，然后因缘具足以后，这个水滴就从天上掉下来，那我们称它为下雨了。所以无形的气体，有形的这个水滴啊，这个有形跟无形的是来回在循环，它是在变化的。所以我们从头到尾这样了解啊，我们就可以知道这些科学家他们的论述以及实验证明，那让我们从这里呢也进一步的了解实相真理。最后啊，我们可以知道一切正报啊，我们自己在受用的这个肉体受身啊，是来自于我们的心念，我们的生活环境一切的一切也是来自于我们的心念。在以前呢，我们都是以圣贤所说的真理比较抽象的去了解，来到这个地方呢，我们现在以现代的尖端科学所印证的，我们从不同的角度不同的层面来了解，印证出来的是同一个真理，那能够帮助我们真正的明了通达，而把这些呢正确的观念啊建立在您心中，你就可以应用在生活里面了。这个就是我们所要的，这个就是我们可以改变我们的心，
从我们的心来改变我们的生活环境，尤其创造来生的光明。这个就是呢，我们听闻真道真理啊，真实的用意之所在。好，我们这个单元呢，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祝大家幸福快乐。